我们要来教如何使用 Macro 让 Micro:bit 发出音效。首先，我们开启 Macro 的网页，并且将账号登录好，按新增专案。Macro 的所有音效呢，都会在音效的栏位里面。首先，我们一起来看一下第一个 Play Melody 的部分。重复无限次的部分，因为我们今天不需要使用到，可以直接丢进垃圾桶。Melody 的部分呢，可以看到这一块白色的地方，那你可以选择你想要播出的声音。完成之后呢，点选完成。然后可以看一下我们这个地方呢，有一个 BPM。BPM 指的呢，就是我们的速度，所以调整它的速度，它就会播放速度会不一样。接着呢，可以看一下我们这个编辑器以外呢，右边还有一个素材库。点开来呢，有固定它已经先写好的音效素材，那你可以从里面选择你喜欢的。当然也可以自己使用编辑器去做创作。接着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右侧的 Until Done 的部分。这个点开来呢，有3种不一样的运行方式。第一个是 Until Done， 第二个是背景运行，第三个是 Loop in Background。这3者区别在哪呢？第一个 Until Done 就是只播一次，并且直接把它播完。第二个背景运行，它也是只播一次，也会把它播完。那它跟 Until Done 之间的区别在哪呢？我们一起来看一下。如果我们使用的是 Until Done， 我们使用一个图案来做测试。一开始呢，我使用微笑的图案，然后使用一个 Until Done 的音乐，接着有显示爱心的图案。我们再看一次模拟器的显示结果，你会发现在微笑的时候，接着播完音乐才换成爱心的图案。那我们更换成背景运行。微笑的图案在我们的音效还没播完之前呢，就已经更换成爱心的图案了。原因是因为呢，微笑的图案继续往下执行，它就会直接忽略这个音乐要播出的内容，那我们就不会停下来等音乐播完。这两者最大的区别就是 Until Done 就是我现在要唱歌，所以你们所有人要停下来等我唱歌，我唱完歌之后我们再继续下一段程式。而我们的背景运行呢，则是我现在要唱歌，那你们也可以继续做你们的事情，不过我要唱歌。所以这两者的区别就是是否继续运行下面的程式。再来呢，第三个 Loop in the Background 是什么意思呢？ Loop 呢，它指的就是循环的意思，也就是回圈，那就是循环播放，而且它是在 Background， 就是在背景循环播放。所以它会不断的播出这个音效。接着我们一起来看下一个音效，下一个呢叫 Play Tone。那这个 tone 呢跟我们刚刚的很像，不过它这次是出现键盘了。那一样可以选择你要的音，接着可以点选你要几拍。那最后面的地方呢跟刚刚一样。那这个东西呢我们通常会怎么用呢？如果你想要播出一段旋律，你可以调整成，那这样子就可以完整的播出一段声音，然后你也可以选择你要的拍子的速度。接着我们一起来看一下下一个演奏音阶。你会发现演奏音阶呢跟刚刚的不一样，它后面没有可以选择，为什么呢？你可以听到我们的背景声音你就知道了。原因是因为我们的演奏音阶呢，它会不断的执行，直到我们收到一个暂停，所以在它后面有一个 rest for 一拍，这个就是暂停一拍的意思。那你会发现，那为什么我的都直接连出现都没有出现，就直接没有了呢？原因是因为你演奏音阶都的时候，你并没有让它暂停一下下才执行休息一拍的动作，所以我们演奏音阶呢，可以搭配暂停的秒数。接着你就会看到它演奏1秒的都，接着暂停一拍。那这个暂停一拍呢，当然可以改成1/4拍、1/16拍跟2拍、4拍之类的。那现在会听不出区别的原因，是因为我们在暂停的后面没有再摆其他的演奏音阶。如果你在后面再摆其他的演奏音阶呢，那我们暂停的拍数不一样，它就会有不一样的效果。
我们后面还有 Play Melody 这个哒哒哒，这个 Play Melody 呢，它是已经写好的音乐，所以你可以从里面选择它已经预先写好的音乐。这里一样有背景运行 Until Dawn 跟 Looping in Background 是一样的概念。那我们一起来看下一个，在下方呢还有 Play 咯咯笑 Until Dawn， 这就是特殊的音效了。那这个特殊音效呢，它在制作游戏或者是动画的时候，它都会有不一样的效果。在最后面呢，还有一个这个，它是呈现像线性函数一样的图案。那它的编辑器呢很酷，你可以自己调整，当然你也可以直接使用素材库。这个声音想必大家不是很陌生。这个声音呢，通常我们可以用在射击游戏上，它就会像子弹发射的声音。这个函数线性图的一个音乐呈现方式也是很特别的，大家都可以尝试看看。那让音效暂停呢，除了我们刚刚教的使用 Rest for 一拍，就是暂停一拍以外，我们当然也可以使用 Play Melody 的部分。我们将 Play Melody 里面的编辑器呢，完全呈现空白的状况，就跟我们之前让灯光关闭的时候一样，就只要将我们的显示的内容直接清空就可以。那我们的音效要关闭的话，就将我们的音乐内容只要清空就可以了。以上是音效的教学。